这是一个米家初代的无线锂电充气泵，故障描述说使用几年，现在续航时间特别短。测试了一下，它的充气功能是正常的，然后需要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是否正常。使用的是一个5伏的充电器，接上充电器之后，看一下充电指示灯正常点亮，有充电电流，说明充放电都没有问题。接下来先看一下如何拆解底部的这个外壳卡扣进行固定，用刀片打开之后就能够将它撬开，然后下侧有4颗固定螺丝，将它们拆解掉。拆解掉之后，整个主机的部分从外壳中取出来，上侧是它的控制板，需要将上面所有能看到的十字形的螺丝都给它拆解掉。拆解掉之后，将这个控制板取下来，它的底部有2个排线，不要给它弄断了。然后这个锂电源的部分可以直接取下来，不需要断掉它的连接线，直接操作就可以。首先将保护板上的贴纸给它拆解开，然后将保护板与电池堵的连接叶片给它拆解掉。一共有3个连接叶片，下侧的是总正极、总负极。现在拆解的是它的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可以直接将电池堵部分的连接叶片拆解掉。拆解这些连接叶片的时候，注意一下剪钳不要触碰到电源板上的元件，防止造成一个短路的现象。拆掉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池堵，先将电池堵上的连接叶片都剪切掉。这里使用的是2块18650的电芯串联组成的一个电池堵。看一下现在电池堵的内堵值和电压值情况，内堵值在45毫左右，电压在 4.13 伏，内堵值比正常情况下大了4倍多，所以说它的容量肯定降低了很多，造成了一个续航时间短。之后需要找来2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，准备使用的是索尼的 VTC6 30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，用在这个小充气泵上足够实用。按照原来电芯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，扣好电池支架之后，捡取连接叶片对这个电池堵进行一个串联连接。主叶片使用的是 0.2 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，中间电压检测叶片使用的是 0.15 毫米厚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先放置到电池支架上，看一下2个连接叶片它的尺寸以及形状，然后先将主叶片和连接叶片焊接到一起。因为这个中间电压检测叶片在主叶片中间的位置，后续焊接的话会损坏电芯的绝缘。制作好连接叶片之后，先将电池堵进行一个串联连接，之后焊接电池堵总正负极的连接叶片，使用的是 0.2 毫米厚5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总正极这个连接叶片是有弧度的，需要将2个连接叶片焊接到一起，然后用剪刀将它弧度的部分剪除掉，多余的长度也需要剪除掉，然后焊接到电池堵总正极上。至于它总负极的连接叶片基本上是一字形，可以直接焊接上。制作好电池堵之后，接着处理一下充放电保护板。充放电保护板焊盘上有残留的连接叶片以及原来的焊点，需要将它打磨平整，便于后续的焊接。处理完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就可以将保护板先安装到电池堵的支架上，用螺丝将它固定紧固，然后焊接3个连接叶片。首先焊接总负极的连接叶片，剪切到合适的长度之后，直接用点焊机进行点焊。之后是总正极这个连接叶片，也是用点焊机进行点焊。至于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由于比较细，直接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焊接到这个焊盘上。焊接好保护板之后，这个锂电源基本上就制作完成了，就可以将它重新装回充气泵的部分，用螺丝将它固定紧固。之后就是安装它的主控板的部分了。可以看一下主控板部分上侧的这个排插线，可以直接找来镊子将它夹住之后，直接安装到控制板上。至于下侧的排线，需要一会儿拆解掉后侧的外壳。装好保护板之后，将它所有的固定螺丝给它固定紧固，然后拆解后侧的外壳。后侧外壳是固定螺丝加卡扣进行固定的。先拆解掉这几颗固定螺丝，然后打开后侧的外壳，看一下上侧开关，下侧是它的气压检测元件，左侧是电机气泵的部分。而底下的这个排线直接从电机上侧这个小孔中插入撬棒，然后将它插到控制板上就可以。接好排线之后，就可以安装上后侧的外壳。之后需要给它充电激活一下才能够正常使用。充电指示灯点亮，然后打开它的开关按钮，可以看一下能够正常点亮。点击的话能够正常充气也没有问题。
检测充气没有问题之后，就可以将这个充气泵重新给它组装起来了。先装上后侧的固定螺丝，然后将主机的部分放置到外壳当中，安装上下侧的4颗固定螺丝。固定完成之后，装上下侧的这个装饰外壳，再测试一下功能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充气功能没有问题。这样的话，这款米家的充气泵就更换大容量电池组完成，又能够使用很长的时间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